解题：变压器并联负载分配，有两台额定电压相同之单向变压器并联运转，供应240 kVA 之负载。若 A 变压器之额定容量为100 kVA， 同步阻抗百分比为 3%；B 变压器之额定容量为200 kVA， 同步阻抗百分比为 2%。求 A、B 变压器之分担各为多少 kVA？ 来，第12题，它在考的是什么东西？变压器的并联负载分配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在算变压器并联的时候，我们第一步，不管你是哪种题型，第一步要先算什么？记的什么东西？记的不是 GPU， 记的比例，对不对？记 A 跟记 B 会等于什么 ？percent 记 A， 下面呢？下面 percent记 B 跟容量成正比的成反比，跟容量成反比，所以上面要写 SB， 下面的 SA。那这个算出来是什么关系？比例关系，这是一个比例而已。那根据这个比例关系，我能不能去算出我的分配来？好，就利用这个概念。好的，记 A， 记 B， 那这是我的 SL。好，那我们题型有这种题型叫做给负载求分配，另外一种题型是什么？给变压器求最大容量的输出，对吧？对。好，那今天这种题型是比较简单的哦。来开始哦，来，第一个 ，GA 怎么写？几 percent？3%。GB 几 percent？2%。乘以什么？自己的容量还是别人的容量？别人容量多少？200。下面100，所以上面多少？600，下面呢？200，几比几？3比1，可以接受吗？好，所以第二个动作 SL 给多少 ？SL 给240，好，所以 SA 怎么写 ？SB 怎么写？这个 SL 乘以什么 ？GA 加 GB 分之什么 ？GB 下面呢 ？GA 加 GB 分之什么 ？GA 来写240乘以3加1分之1，对不对？240乘以什么？3加1分之3，多少呢？60，下面呢？180，多答案了。这是第12题，答案为 A。